2片藏有戒吗？不行，这样容易被发现，还是先放自己碗里见机行事吧。真香啊！你忍不住下手了，那我就将计就计。我看你自己下的戒嘛，只能打掉牙齿往肚子里呀。我就是演的戏给你看，等你上钩。这家伙居然上套路了！习惯动作。他会看我怎么治你。
行啊，他喝了怎么没反应？难道是我去厨房的时候给我换了？不行，我得想个办法把水换过来。有了。支走了网了，我得赶紧把水换过来。这还有什么？别人有吗？